好，来继续要来讲这个防疫保单。根据着金管会统计，已经卖出着504万件，但是目前整体理赔的件数竟然只有1200多件，阁不时传出着纠纷。另外，民众想要申请着理赔，可能阁会拄到一个问题，就是要申请这个隔离的证明，原来是真为难。提醒大家哦，如果你有要被隔离的话，一定要跟他们申请你要这个隔离通知书。华视专题记者林元鲁分享申请防疫保单理赔所拄到的问题。直到昨天的时候，都还有健康中心的人打电话来，然后他还在一一逐一的跟我对。其实这一些资料呢，在我跟他们申请的第一天当下，我就已经给过一次了。那中间呢，我也给过了好几次了。记者规球遐总共5个人较紧提出申请，一直到7天后才摕到头一份的隔离通知书。这款的情形不是特例，金管会保险局的统计，一直到5月底，国内防疫保单已经卖出504万件，保费的收入超过25亿8千万，还过赔几件，敢若赔1237件。如果他有收集到各级政府机关开立的这个隔离通知书，不管或者是隔离治疗通知书，或者是检疫通知书，这都在我们的理赔范围内。最近就是可能理赔件数会比较多一点，不过我们还是会尽快的来为客户做一个理赔。台湾商业保险保单的销售算是冠军，500块防疫保单目前理赔878件，金额是8400多万。保险公司提醒讲，民众都爱资料传好齐，安尼理赔才会较紧。要不即马要摕到隔离证明，恐惊无遐简单。开立的有单位、有医院、健康服务中心、卫生局等3个单位。如果民众在家里面的话，他可以先询问他辖区的健康服务中心。理赔申请有效期限有2年，若是不幸确诊，免调急申请。另外，防疫保单若是塞车也未通过核保，金管会强调讲，只要符合承保的条件，拢会赔。